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说到娱乐圈的劳模歌手周深，绝对是不可忽视的一位。进入到2021年之后，在整个一月份，周深连续出了8首新歌，他也成为了名副其实的劳模，平均4天就发布1首新歌的速度，这水平啊，真的是相当厉害了。作为周深的粉丝，真的是幸福感满满。有些歌词还没有学会，一首新的歌曲又来了。今天北京卫视电视先锋榜节目透露，又有一首新歌要来了，那就是纪录片《紫禁城》的片尾曲。目前呢，大型纪录片《紫禁城》呢也是在紧张的后期制作当中。为了追求更好的制作效果，邀请众多知名的歌手们加盟到《紫禁城》的制作之中。参与录制的歌手有王力宏、周深、汪苏泷、谭维维以及常石磊等多达12位歌手。有这些歌手的加入，为这部纪录片的厚重意义的青春表达了别样的效果。对于周深呢，在接受采访的时候，他表示这首歌对他来说是一种全新的尝试，有别于以前的作品。这首歌他也没有想到会成为一种精神力量的寄托，而且这首歌在故事传承上有很有鼓励性的力量。由此可见，这是一首很让人期待的歌曲。故宫经历了好几百年的传承和故事，每一位歌手在表达这首歌的时候，歌声中都洋溢着对于中国传统文化的自豪和热爱，以及有着自身人生经历的体会。每个人心中都有一座紫禁城，从创作的阶段到拍摄都经历了不少的心血。尤其是周深对这首歌可谓是格外的用心，为了艺术效果，特意跟着一位认识的京剧老师学了一段念白，戏腔的加入让这首更有时空交错的感觉了。到时候听完周深的走心演唱，相信会再次走进故宫，应该别有一番感觉吧。作为一名老阿姨，很荣幸能够成为生米的一天，借用一句歌词来表达心情，说我能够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听着周深的歌慢慢变老，未来还有好多年我都要和你在一起，和米米们在一起。周深又有新歌了，加入京剧元素哦，纪录片《紫禁城》片尾曲期待。对于周深参与的有全新突破的歌曲，您期待吗？欢迎参与话题互动讨论，分享您的观点和看法，评论区留言哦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